近日啊，一则新闻震撼了整个互联网。一位彩民只花了100块钱，他买了一张彩票，却意外的中了令人啧舌的8662万元的大奖，令所有人都是羡慕、嫉妒、恨的。但是更意外的是，这位彩民领奖的时候做出了一个惊人的决定，捐出了5300万元，堪称中国好彩民。据媒体报道，这位幸运又乐善好施的彩民来自于河南濮阳。2023年11月4号晚上，他中了体彩大乐透231267的10注1等奖，奖金高达8662万元，创下河南体彩之最。就算在全国体彩历史上，这次的金额也可以妥妥的排在第2位的，仅次于之前曾有过的一次1亿元大奖。这消息一公布啊，全网都沸腾了，大家都在猜测是谁中了如此高额的奖金。如果是我巴不得早早的把奖金啊给领回来，落袋为安，以后的日子就天天在家数钱了。然而呢，这位幸运儿果然不一般，特别沉得住气。他直到中奖1个月之后才出现在河南的体彩中心。在领奖当天呢，他头戴着面具，不肯露出真面目。这也很好理解，凡是中了大奖的人，基本呢都是这样的打扮。真正让人意外的是啊，他在领取巨额奖金之后，当场宣布捐出5300万元，用于支持当地的教育、医疗和扶贫事业。这个决定呢，着实令人震惊的。但是人家说的也很实在啊，我就是一个普通农民，生活非常的简朴，从没想过会中这么多的钱。这笔钱既是上天赐予的礼物，也是我的一份责任。他称留下来的钱已经足够自己过上好日子了。很多人都为这位彩民的善举点赞，这才是一个真正的慈善家，自己富了不忘回报社会。这也真正体现了这个福利彩票的宗旨，那就是并不是为了让某人一夜暴富，而是让更多有需要的人享受着彩票事业带来的福利。当然了，也有人怀疑这位彩民的动机，但不管是出于什么动机人家的运气那是真的爆棚。说到这儿我又想起了前些年闹得这个沸沸扬扬的西安假彩票事件。2004年，一个农村小伙叫刘亮，有一天他在西安的街头看到体彩中心正在组织即开即中的抽奖活动，他也买了1注，结果中了1等奖，这奖品是1辆宝马车呀。这1等奖还有2轮的抽奖资格。那么在2轮抽奖中他又中了12万元的现金。然而2天之后，他接到了体彩中心的电话，被告知所中大奖作废，1分钱都拿不到，而且他还有这个涉嫌造假，有可能需要承担刑事责任。这刘亮他只是一个普通的农村小伙，见体彩中心如此反悔，气得他爬上了体彩中心的广告牌上，要以死来证明自己的清白。这双方各执一词，这闹得动静很大。最终西安警方不得不介入调查了，对整个的彩票销售过程进行了一个彻查。结果不查不知道，一查大吃一惊，这次中奖完全是一个套路。共有4位特等奖得主，除了刘亮之外，其他3个人都是主办方负责人找来的托。这3个托和抽奖的信封都是假的。刘亮之所以能够抽到这个特等奖，是这个负责人他不小心搞错了，把给托的信封拿了出来，这恰巧就被刘亮给抽中了。这么多造假环节，偏偏还是让刘亮阴差阳错的抽中了。最终他也如愿的拿到了属于自己的宝马和12万元的现金。要说这人运气来了，那真的是挡也挡不住